你知道吗？在现代城市的总能耗里，建筑能耗占了将近40%，而这其中的吞点大户就是中央空调。很多人就问了哈，为什么中央空调开着总是忽冷忽热的？为什么明明没有人，机器还在空转呢？不停的费电。核心矛盾其实就在于传统的空调系统是盲操。就在最近呢，格力凭借 AI 多联机拿下了节能减排科技进步特等奖。这个奖呢含金量特别高，它标志着中国的中央空调正式从经验控制跨越到了算法控制，对吧？也是有了 AI 技术了。格力这项获奖技术呢，本质上呢是给那些复杂的空调系统装上了数字大脑。以往的大型商用多联机有3个看不见的东西：看不见能效波动、调不准运行状态、跟不上环境变化。那格力的 AI 技术就做了3件事。第一个，负荷预测，它能根据天气变化、室内的人流规律，提前计算出最优的供冷量，不再是说等热了才猛吹，冷了才停机。第二，自学习进化，这台机器运行时间越长，它就越懂这栋建筑的脾气实现精细化的一度点一度点的来抠。第三呢，就是透明化管理。过去节能靠电工手动开关，那现在是 AI 在毫秒级的自动调控。这不仅仅是省钱，更是解决了商用建筑的能耗焦虑。听完是不是觉得特别精彩？但如果你觉得这只是格力的一次运气，那你就小看这家公司的战略定力了。格力的节能逻辑其实经历了3个阶段的硬核进化。第一阶段呢是能源系统的变革，也就是当年震惊行业的不用电费的中央空调。格力研发出了光伏直驱离心机系统，让空调从单纯的耗能者变成了产能者，解决了电能转化的损耗难题。第二阶段呢是极致效率的突破，也就是斩获全球制冷大奖的零碳源技术。这个技术呢通过创新性的架构，实现了在极端高温下依然能够保持超高能效。那这项技术呢，甚至让全球变暖的潜在影响降低了80%。第三阶段就是现在的数字化和智能化，从硬件节能到软件增效，格力完成了一个闭环。有了这样的技术底气呢，格力在国际舞台上的角色也发生了质的转变。在今年的 COP30，也就是联合国气候变化大会上，格力不仅仅是带去了产品，更是发布了节能的倡议。为什么格力要去发倡议因为在双碳目标之下，中国企业不能只做制造者，更要做规则的制定者。那从深耕产业链核心能耗到攻克了关键的减排技术，格力是用10年的长期主义给中国制造出了一份绿色大卷。以前我们买空调听得最多的可能是好空调格力造，但现在以及未来我们信任格力，可能是因为它是全球绿色能源方案的先行者。关注科技清谈，带你读懂硬核科技背后的中国力量。